What's up guys, 欢迎大家来到我手里妖精的 Shanner。 现在是早上的9:01。我今天为什么会这么早起呢？是因为我今天我要来给 Megan 一个超级可怕的恶整。那为什么是可怕呢？就是因为我要把我的眼球，眼睛不是有白色的地方吗？我要把那个白色的地方全部用成黑色，就是我要变成一个外星人。那我要怎么做呢？其实呢 ，Megan 这几天都是住我们家里，这个再出去这边就是我们在睡觉的房间。但是呢，我早上我跟 Megan 讲说，我今天我要拍摄，如果我早上我就要来开始拍摄了，所以我就请 Megan 呢移到另外一间的房间睡觉，因为我怕我吵到他这样子。然后他也就是乖乖的、很顺利的把他移动到那边，然后他现在是继续睡。因为我们昨天大概3-4点才睡，然后昨天我们是在讨论一些今天原本要拍的，他以为我要拍的影片内容，所以他应该完全觉得我现在这个时间我就是在忙这件事情。然后我等一下我会把我的眼睛呢变得跟这个一样，很可怕很可怕的样子。然后我等一下我会去到他那边跟他讲说我已经拍完了，躺在他的前面，然后就直接吓他，吓死他。我的货呢，我买了 cosplay 用的隐形眼镜，而且啊 cosplay 用的隐形眼镜超级贵的，一副要1500块，超贵。这个VVGO， 然后里面还有一个隐形眼镜盒，就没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。哦，这个也，他写说 VVGO Fancy Lens， 然后大家看 ，What the fuck？ 这个这是什么东西？全黑的，只有那个瞳孔的地方有让我可以看得到的东西。但是我这个人是有近视，而且算是蛮严重，-550度或是-600度了。但是它这个是完全没有度数，所以我等一下戴上去的时候我是什么都看不到。所以这个是唯一一个我觉得比较对我来说比较不方便的地方。这个等一下，这个眼睛我觉得放不下然后为了比对，我又买了一个一般的正常的，我也给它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了。这个旁边这个就是我等一下要戴的，太扯了。我刚刚发现一件事情，是我等一下我如果戴了这个之后，我就会变这只一样，就是眼睛全部都会变成黑色。原来 Mogo 你是外星人。老实说，我现在我比较怕的是这个大小，它应该是它的2倍快3倍大，所以我觉得我有一点放不太进去好，我先把我原本的隐形眼镜先拿下来，反正日抛的时候我也不会再戴了。这个很厚超级厚，有点可怕，我认真有点后悔。Hello 各位，不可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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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拿了一下我的镜子，然后我要认真戴了，不好意思大家，就是我要认真了。我的眼睛真的没有那么大，还是它这个是大眼睛限定啊？好不舒服。Hello 各位，戴进去的眼睛长这样子。它这个整个看过去这边是有一颗，就是有一个圆圆的，所以你的视角会变比较小一点，不是很舒服会不会是我的眼睛太小的关系？我觉得它感觉刺刺的好，我再戴另外一边。 OK， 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长什么样子。这个如果我看到我真的会吓死，他这个简直就是外星人。好，不好意思，允许我戴个眼镜，因为我真的是看不到，所以有点居家风了。等一下我会跟他靠非常非常近，然后呢我就跟他讲说早安。这个也太可怕了吧，如果是我绝对是吓死，我应该会直接尿床。大家，我刚刚我要去摄像机的时候突然爆痛，就是眼睛真的是爆痛，然后就狂流眼泪。我很怕等一下我很不顺利，刚刚很想给它拔下来，但是拔下来的话我等一下我要花好久的时间用上去，所以这台我应该会给它设在床头柜，然后另外一台我会就直接拍全部这样子。 OK， GO。
起来了。嗯。今天是好天气吗？好天气。我想起床。起床。你爸。外星人，我是刺青，屁啊，没有啊，隐形眼镜，吓我一跳，吓你，二嘴气话，我问你眼睛那是什么？隐形眼镜 ，cosplay 用的隐形眼镜，怎么，很像什么电影的什么东西？哎呀，你现在能真正看到吗？怎么弄进去啊？哦，这个真的哦，你到时候你看影片你就知道了。好像蛮好看的。为什么？感觉会有这种人在世界上，然后感觉会有特殊能力的感觉。我觉得你在电影里面应该是那种很多人追的那种。所以像蛮好看的。大家认为呢？蛮适合你的。恶魔，你要把我吓醒？没有，这个就是今天的企划，就是醒的那一瞬间，如果你的前面有这种人的话，你会有什么反应？但你的反应真的是太完美了，比我想象中的还更好。我刚刚怎么了？你掉下去。啊！我好痛啊！哎、欸，你不觉得就是狗就是这样吗？狗就是这样。啊，眼睛变好大哦！当然了，它就是只有黑色啊。但是我觉得某种程度来说有点可怕。我现在我的眼睛是跟这只一样，所以说狗狗变成人就会变这样子。然后今天晚上我想说，如果有时间的话呢，我要再吓我爸妈。这会吓死哎！这个会吓死，但是我爸不愿意肉进，所以应该我妈妈的部分我给他剪进去。如果有时间的话。好，各位，现在呢我妈妈已经在家里了，等一下我会请 Megan 呢请我妈妈进来，然后我会说我的眼睛真的超痛超痛，然后等一下就是把我的眼睛这样打开，然后给我妈看我的这个样子，然后我又花了20分钟给她带进去。阿姨，记得她眼睛很痛，你可以帮她看一下吗？她眼睛很痛。又怎样？她眼睛不知道怎么了。我的眼睛好痛哦。为什么？不知道。眼睛怎样？超级痛的。是怎样痛吧？感觉有点张不太开。嗯，是有东西吗？隐形眼镜是不是跑到上面去了？我要帮我看一下。我的眼睛。阿妈，阿妈现在的手机看得到我这边的画面吗？手指头啦，手有看到哈。啊，阿妈打开那个阿妈的镜头，开启啊、喔。对对对，开启。好、啊哦，我给阿妈看一下我现在眼睛的状况。哎，今天多冷啊！没。都全部都是血啊！出血呀、啊！对啊，全部都是血。要修两边拢安尼啊？对啊，你看欧妈妈呢？他现在啊，那怎么变黑色了？全部都欧妈妈呢？哎，给你看医生了，哎呦，那安尼啊？这样我眼睛就变这样子。安尼模糊嘛？看无？看无？你目睭来嘛？安怎？我嘛要安怎？你们那边有眼科啊？阿妈。嗯。你看。怎样？这是隐形眼镜啊。你的孙就健康的。
好，那我今天呢这个二者就差不多到这边。那如果大家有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就是帮我按赞还有订阅跟旁边小铃铛不要忘记下去。 OK， 那我们就下周再见了， See ya， Bye Bye Bye。 So don't test me, I don't want things to get me.